车吗？你前天撞了我，咋还拿来？我自己弄的。那哥，这咱俩谁的车？这咱俩？他嘞？你嘞？昨天开的。昨天开的是你开的这边？啊。我就坐着，昨天有人开不来，给我打电话。天黑了吗？你不是说？我黑了，我下班了。你车放门口了，有人上门面了。咋样？看上我干不干上？你昨天不是说的家不换我有点说过。咋样看了？你看看。这种是看不了，这种是可以给你看。下边这个撞的都可以。你这些黑呀，是不是？我这些严重。我建议还是更换，但是要是不想更换，不想花这个钱，要是修的话，也能修的是跟原来差不多，我也能看出来跟原来一样。你看咋样？等会我修的差不多，我给你，咱俩昨天不是加过银了吗？我昨天等会修的差不多，我一开始一看，咱俩能相中不能？那都相中的话，就修，相不中就算了。我哥，你也修，这俩来看。关，走了啊，关去吧。我车好。你送哪去？哪儿来？哪儿来？过来。我把你送到这儿了，你还让我拿？送这是一目的，关键这车你看这严重了。严重还不我的，我又没啥事。你开车跟老头开的呀，能有啥事？慢慢就有的。我意思你不是欠我多少钱来着？8千几千？我知道了，你意思是想我给你拿了个修车钱吗？便宜的，你别看这那严重没多少。是不是？哪来？我没钱，是不是？你直接给我摆烂了吧，往那。为啥摆烂？我有钱没钱你不知道吗？几百拿不来啊？还有几百几十我都没有。再管你姐嘞，你找你姐传的管啊。你姐老公还是个富二代。我要让俺姐知道，她不再又凶我一顿吗？那这咋弄？我找你的咋弄？咋弄？我没有钱，我加油都赊的了，你知道我咋弄？你找人赊哪家的？你家亲开的吧？我真没钱不然，我有钱我都给你出了，我现在真没钱，是不是？我有钱我都给你，这值了。这多这。你别不问人家是不是？这那个保险杠重新给我邮过来几千块钱3000吧。3000？哪来？我占心的。反正我这有钱，你爱找的，你不给你找你姐。懂？就这么。我这猪遇到困难了，你这说帮都帮了。那时候你这车咱俩一块去提的，我帮你多少？那我给那销售看人家啥了，干嘛？再困难我没钱不然，是不是？车钥匙给我。没有。我这车钥匙没有，没钥匙。那你咋开的呀？我认人，他这个车认人不然？你哪？压这几天我瞅瞅你。你不扯淡了吗？哥这个，啊？你啥别说了，我没钱，我车不懂。啊，这你说的啊！我车帮不了你，你也找人。一毛不掏吧？我没钱不然，是不是？啊？哎，别说话了。